53岁的图拉轰和57岁的傻迪亚夫妇于2018年3月在伊宁市的家中被中国警察带走。警察的逮捕理由是这对夫妇曾出国探亲。居住在荷兰的迈尔哈巴女士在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时表示，她的父亲图拉轰曾是一名电工，他最近工作30年以后退休。他的父母因到国外探亲而被监禁，他们分别被判处8年和7年有期徒刑。他还指出，当时他的一个弟弟也被警察带走，最近才获释。有汉族人被派驻在他们的家。在香港，抗议者放火焚烧中央地铁站前面的路障。金钟地铁站附近的一群蒙面抗议者拆除了路边石块。虽然香港特首林郑月娥宣布撤回引渡法案，抗议者称政府应该满足他们的所有诉求。一些抗议者继续在不同的地方开展活动。一群人在中央地铁站出口放火，数百人在靠近金钟地铁站的金钟道街游行抗议。一群蒙面抗议者拆除了葫芦石。一群抗议者继续在毕打街开展活动，并在街道中间烧毁纸箱。据称，印度开始向俄罗斯支付其订购的俄罗斯 S-400防空导弹系统的费用，交付防空系统将在18到19个月内完成。俄罗斯副总理鲍里索夫在接受俄罗斯第一频道采访时表示，印度已开始交付 S-400防空导弹系统的费用，交付将严格按照时间表进行。我认为它将在18至19个月内完成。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强调，塔利班试图利用恐怖袭击得到谈判中的优势地位。他指出，他们试图用恐怖手段加强谈判地位，塔利班已超越极限。蓬佩奥在接受美国媒体采访时表示，塔利班的最近袭击导致1名美国士兵和10几名平民死亡。他指出，恢复谈判的过程取决于塔利班的下一步，我们将密切关注这一进程。西非国家布基纳法索北部地区发生3起袭击事件，并造成至少29人死亡。布基纳法索政府发言人兼通讯部长丹吉诺在一份声明中说，一辆运送人道主义货物的汽车行驶中遭遇一个简易爆炸装置，爆炸造成至少15名乘客死亡。此外，在50公里外，14人在护送食品的货车遭到袭击时丧生。他在声明中指出，恐怖袭击不仅导致平民伤亡，还严重损害了人道主义援助物品，